跟大家分享一件超有氛围感、超好看的这种小开衫，可以当防晒，也可以当空调衫去穿，因为它是这种薄的，就是夏天穿上也不闷不热。别小看这薄薄的一层，夏天有太阳或者在空调房里很冷的时候，哇，这简直就是救命的。关键是这个衣服它确实很好看，它整个边上做的全是这种荷叶边，所以就超有氛围感，穿上就是很温柔。前面是这种系带的，把它打开当一件开衫穿也 OK。像我这种钢铁直女穿上都有点温柔的感觉。有好多个颜色，我最喜欢的是蓝色和紫色，穿上是那种软软的面料，直接贴着皮肤穿也行。主要是喜欢它这个荷叶边，配连衣裙或者这种半身裙、短裤都随便搭都好看。钢铁直女也有温柔的一面，就这个超有氛围感、超温柔的小开衫，跟大家强烈推荐，真的好看，不开玩笑，可以放心去冲，美美哒。